大家好，今天我为大家讲解一下全委托腌料的腌制方法。首先，桌上这些食材我们都称量好了，1公斤的鸡翅，70克的腌料，70克的水。首先，我们把水倒到腌料中，然后我们用搅拌不停的搅拌，把它搅拌均匀。水我们建议用40到60度的温水。不停的搅拌，好了。下面我们将鸡翅倒入到盆中。如果鸡翅的话，您买的鸡翅的话，比较大，我们建议用美工刀划一下，划几个口子，或者用铁签子戳几个小洞，这样的话更便于这个腌料的渗透。下面我们将腌制液倒入到鸡翅中。好，下面我们将鸡翅不停的跟腌制液进行搅拌，一般搅拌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不停的搅拌。搅拌3分钟。如果您腌制的那个积累鸡翅的数量很多的话，比如说30公斤或者50公斤，我们建议您购买一台那个滚油机，这样的话人很省力。好了，我们搅拌，我们今天只是做个示范而已。不停的搅拌3分钟就可以了。现在搅拌的部分就基本上是这样子。下面搅拌完毕的时候，我们用保鲜膜把这个口覆盖一下，然后放到冰箱中冷藏6到8个小时。腌制方法这部分我们暂时讲到这里，下一讲我们为大家讲解怎么样裹粉，怎么样油炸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上一讲我们讲解了全委托腌料的腌制方法，这一讲我们将讲解怎么样裹粉。接下来我为大家做一下示范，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大家一看就会明白。首先，我们来一个鸡翅，放入粉中，来回。如果您想多裹一点粉的话，可以用手把它压实，就像这样。就像这样，把它压实、压紧。如果您想裹的粉更多的话，可以挂糊，就是把这个鸡翅放到这浆水里面蘸一下，然后再放进去，然后
后再裹，然后用手尽量的把它压牢一点，压紧一点。然后把它夹出来，放到篮子里面。我们再为大家做一个示范啊。先放到粉里面，来回翻滚翻滚，手把它压实。从这个浆水里面蘸一下，然后再放进来，再裹一下，再把它压实。好，我们放到篮子里面。基本上裹粉就是这样子。当然了，大家如果裹积水鸡翅的时候，方法都是这样，先把积水鸡翅放到粉里面，然后手压实一下，放到这个浆水里面过一下，然后再放进来，再翻滚，然后再手压实，把它放到斗篮里面。我这个不是斗篮，我这个就是市场上买的这个菜篮，所以说我用这个菜篮代替斗篮，然后就这样抖一抖，把多余的粉抖掉。我为什么要把多余的粉抖掉呢？因为多余的粉放在里面的话，如果下油锅油炸的话，然后那个残渣它会很多，残渣多的话会影响油的发黑。裹粉的方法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如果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，欢迎添加我们微信与我们及时互动交流。这一讲我们暂时就讲到这里，下一讲我们将为大家讲解怎么样油炸。好，大家好，现在我们为大家讲解一下怎么样油炸这个鸡翅。现在我为大家做一下示范。这个炸炉啊，炸炉的温度一般调到170度就可以了。鸡翅根据鸡翅的大小，一般油炸5到8分钟就可以了。一般的话，像炸熟了，它会自动飘起来的。现在我们再放一个进去。炸的多的时候，可以用勺子把它们互相分开，分一分，防止粘连。油的话，我们建议用起酥油。这个锅就像我们这样子的，我们建议用电炸炉。如果那种没有条件的，可以用煤气那个燃气的，就是也就煤气的，可以调温度的这种炸炉也可以。
简单的这种油炸的方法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很简单，大家一学就会。如果有还学不会的，可以加我们微信，与我们保持联系，我们随时解答各位朋友的就是咨询。谢谢大家。